妙姐，我想要份全家福的土匪锅巴是怎么买的呀？啊，全家福是14.9块钱，里面有牛肉、有腊肉、有腊肠，还有13种素菜。都会加哈。是的，都可以加。好，那帮我来一份吧。好的。这个做锅巴的工具是你们自己做的吗？是的呀。哇，姐，你可以帮我烤一个焦焦脆脆的锅巴吗？可以啊，你看一下这个可以吗？哇，这个可以，金好黄色的。腊肉。这不是腊肠吗？腊肠，不好意思，腊肠，腊肉、牛肉，先放一点吧，等一下我们多放一点啊。哦，可以。等一下抽屉放不进去，然后把这个对，我们要把它烤香一下，稍等一下。好，现在锅巴肉已经烤好了，我们加小料了，豆腐乳、腊板豆、包谷酸，再加点大头菜。姐，我想问一下，为什么这个叫土匪锅巴呀？啊，因为湘西那边容易出土匪呀，所以它叫土匪锅巴呀。这样子的吗？萝卜丝、土豆丝。哦，这都是你们自己做的吗？是的呀，这个是我们秘制的辣椒，这个是鱼腥草，要一点吗？鱼腥草可以尝一下。再加点牛肉吧。好多啊，这一份。满满的。好焦脆啊，这个。对呀，很焦脆哦。哇塞，你的锅巴好了，帅哥。好，谢谢。一口下去真的嘎嘣脆。